欢迎您继续收听由喜马拉雅 FM 出品的游戏异界小说《超神机械师》，作者齐佩甲，演播四木。第5集。自此之后，海拉变得冷血残暴，用无数生命来开发异能，不择手段的变强，彻底沦为了邪恶的阵营，最后成为破碎星环让人闻之色变的死亡女神。现在的海拉虽然冷漠，但和未来那个是万千生灵如尘土，覆灭了一个一个文明的女死神相比，那简直是善良了10000倍啊！如果有机会，韩萧很想帮她一把，改变海拉的悲惨未来，倒不是出于怜悯，而是为了避免麻烦。前世的海拉简直就是一个疯婆子，逮谁杀谁。韩萧倒霉地遇上了海拉10几次，无一不是被爆了战舰，损失巨大。要改变海拉的未来，关键点就在于欧若拉的身上。不过目前看来，韩萧还没有这个能力，逃跑才是头等的大事。每2个月，海拉就会固定离开一次实验室，还有2天就是海拉再次离开的日子了，他的经验储备也是够了。机会终于来了。回到自己的机械改装室，韩萧呼出面板。他现在拥有3个职业：平民、特工、机械入门者。平民职业可以忽略，另外2个是他逃出实验室的资本。5大职业体系之中，相对于来说，机械系前期是很弱的，但是他一点也不后悔。机械系是他最擅长的职业。机械系前期偏于后勤和生活职业，但在 3.0 版本开放了职业知识树的高端知识之后，机械系战斗力飙升，逐渐成为热门，甚至与玩家最多的武道系是分庭抗礼。到了后期，一个高阶的机械师就是一支星际军团呢。机械系的技能出了名的多，每一种图纸发明都等于一种技能，而机械系的图纸又有数千万种，所以后期的发展潜力也是很高的。不同技能搭配出无数战斗模式，陷阱流、阵地流、重炮流、狙击流、军团流、机甲流等等。但弊端也是很明显的，想要培养一个机械高手，需要的经验也是其他职业的数倍以上。想了想，韩萧还是将经验投入到了机械入门者的职业上，疯狂的冲击。机械入门者提升到等级3，气力加10，智力加1，耐力加1，获得2点自由属性点，获得1点潜能点。机械入门者提升到等级10 Max， 气力加30，智力加1，耐力加1，获得2点自由属性点，获得1点潜能点。大部分职业上限都是10级，转职后才能够继续升级。这总共花费了13万的经验，将机械入门者从2级提升到了10级，多提供了8点耐力、8点智力、100点的气力、16点的自由属性点、8点潜能点，总等级变为了12级。主职业通常是最优先提升的，可以获取气力，性价比最高。机械入门者达到10级以上之后，韩萧暂时是达不到转职要求，对此他是早有预料的，暂时搁置吧。韩萧再将特工的等级升到了9级，消耗了8万经验。特工职业总共让他获得力量加12，敏捷加9，魅力加3， 9点潜能点和9点自由属性点，总等级现在是达到了20级。一个人物可以拥有不限数量的职业，但每20级是一个瓶颈，需要完成进阶任务才能够继续升级。总等级上限随着版本更新解锁， 1.0 版本的总体等级上限是60级。星海里数百种职业，让玩家有无数种搭配。到了游戏后期，个性化是很重要的，没有固定的成长攻略，每一个角色都有差别，才能够一直保持着吸引力。但韩萧发现，
他的面板并没有显示总等级上限，也就是说，他可以拥有超越玩家版本的力量。1.0 版本和 2.0 版本，玩家的活动区域基本上都是新手星球，而在宇宙的深处，那些大型星际势力一直存在着，只是玩家无法触到，所以版本是对玩家的限制。而他现在身为 NPC， 自然是没有这种至高了。20级进阶任务，学会一门机械系的进阶知识。进阶知识的前置要求，学会一个分支5项基础知识。基地里的武装分支职业知识并不完整，他对此也是没有办法的。再消耗了15万经验，将简单修理和简单强化改装提升到了等级10的满级，获得了2个潜能点，这关系到后续的计划。再消耗了1万点经验，初级的机械亲和提升到了等级3。根据对星海的熟悉，肖布离花费了6万经验，将基础格斗、基础射击提升到了等级6，成功的获得了2个新技能，擒拿和精准射击。剩下最后的17万经验，这是韩萧用来赌图纸的储备。发明图纸是机械系最重要的能力，机械系职业知识升级了之后会自动获得图纸，因此第一种获得图纸的方法。第二种是从任务、特殊 NPC 手中获得，属于特殊的图纸，一般都是比较稀有的。第三种是拆解机械，反向研究出图纸，但是条件苛刻，而且需要花费海量的经验。第四种主要就是知识融合，将2个或2个以上的知识进行融合，如果组合正确，可以研发出新的图纸，每次消耗需要一定的经验值。60种知识互相搭配，有无数种组合，每一种组合隐藏许多的图纸，但是每次融合只会研发出其中的一种，至于一些图纸还有隐藏的前置要求，所以很难弄清楚一种组合到底能够研发出多少种图纸。相同组合的融合经验会不断的叠加，就算没有研发出新的图纸，也不会返还经验，所以这是被叫做赌图纸。这是机械系的特色，造就了机械系多变的战斗风格，也是后期强大的根源，同样是吃经验的无体洞。在他穿越之前，玩家找出了数千种组合搭配，10多年的经验，韩萧对其中80%-90%都是有印象的。选择机械系有巨大的优势，能最大程度地减少机械系前期的弱势。有那么几个罕见的图纸，可是机械系前期的神器啊。当然，还有一种很少用到的功能，自由创造。按照玩家的构思自创机械，不过99%的几率，造出来的都是一堆破铜烂铁的，成功率取决于构思的合理性、材料的好坏、职业的知识等级、专长、工具等等方面。一直到韩萧穿越前的版本，都是没有玩家开发完善的自创功能。就算偶尔创造出了自创机械，效果还是不如图纸机械，这个功能一直被视为鸡肋。职业升级给了他19个潜能点，2项技能满级给了2点，一共是21点的潜能点。韩萧从书架上拿出他早就发现的并且准备好的职业知识书，深吸了一口气，投入潜能点。是否消耗1点潜能点学习武装分支、基础机械工程学？是否消耗1点潜能点学习武装分支、基础仿生学？确定。大量的知识灌输进脑海，韩萧脑袋发胀，超负荷运作，仿佛要炸开一般，疼得他是脸皮抽搐，足足过了10分钟才是缓解开来。一个个以前不曾了解的机械知识深深烙印在脑海里。韩萧再消耗2个潜能点，将基础机械工程学和基础仿生学各自提升到2级，提高掌握程度。
这2个2级的基础机械知识组合能够研发出6种图纸，同一个组合每次融合的经验都是翻倍的。您正在收听的是由喜马拉雅 FM 出品的游戏异界小说《超神机械师》，作者齐佩甲，演播四目。基础组合第一次融合是1万经验，17万经验足够我融合4次，这4次一定要把那东西给赌出来。韩潇心情紧张，手心里头全是汗水，在面板上将基础机械工程学等级2和基础仿生学等级2是拖拽到了一起。是否进行知识融合？基础机械工程学加基础仿生学，本次融合将消耗1万经验。是。大脑眩晕了一瞬，一个崭新的发明图纸凭空出现了。融合成功，恭喜你研发出云焰滑翔翼。不是这个。韩潇拳头紧握，继续。本次融合将消耗2万经验。融合成功，恭喜你研发出仿生假肢。我去，最垃圾的图纸都出来了，也不是这个。再来。本次融合将消耗4万经验。融合成功，恭喜你研发出了轻装动力臂。有了。韩潇兴奋地一拍桌子，震掉了一枚螺丝钉。哈，轻装动力臂，我要的就是这个。半年的积累近乎是挥霍一空了。现在的面板，姓名韩潇，种族碳基人类，黄色，模板 NPC 1.0 公测倒计时182天8小时23分钟，总等级20，未完成进阶，经验值10万，副职业平民等级1，特工等级9，主职业机械入门者等级10 Max， 未完成转职任务，生命值320，体力值434，属性力量21，敏捷17，耐力22，智力15，神秘1，魅力5，幸运1，自由属性点27，气力120，等级3，能级48-入，阶位 F 凡人。与最弱的超能力者相比，你是一只大个的蝼蚁了。专长高度专注，低级精神韧性，训练有素，额外增加100点的基础生命。技能机械系，初级机械亲和等级3，简单修理等级10，简易强化改装等级10，图纸云焰滑翔翼等级1，图纸仿生假肢等级1，图纸轻装动力臂等级1，特工基础格斗等级6，增加6%的徒手攻击力，基础射击等级6，增加6%的射击修正，擒拿等级1，增加3%的招架反击率，2%的徒手攻击力，精准射击等级1，增加3%的射击修正，2%的远程暴击率，潜能点17点。职业知识树武装基础组装等级1，基础机械工程学等级2，基础仿生学等级2，17个未学习的项目，能量20个未学习的项目，操控20个未学习的项目，影响力0，传说度0，装备5。半年的积累直升20级，战斗力飙升啊！总共27点的自由属性点，韩潇花了5点将智力提升到了20，达到了轻装动力臂图纸的制作要求，剩下的那是全部都要存起来，用来应对紧急情况。还差最后一环，就是把自己给武装起来。看着满地的机械零件，韩潇暗想，我会告诉你们养虎为患是什么意思。瓦尔基里实验室在地面上的伪装建筑是一片废弃的农场，田垦荒废，瓦舍破落，通电的铁丝栅栏封闭农场，只有一个大门，周围是一望无际的森林，林间有不少破裂的建筑遗迹，
这附近是海蓝星旧文明时代的一座小城，现在已经是荒废了。几十年前，海蓝星和星际势力接轨，获得了宇宙通用的各种知识，进入了新文明时代。社会环境巨变，许多城市都荒废了，独有一种后末日时代的萧索气氛。一架黑窑直升机是降落在了废弃农场，6名全副武装的黑衣特工走下了飞机，戴着一字形的漆黑护目镜，面容冷肃，浑身散发着生人勿近的冷血气场。夜宵第3小队，我是队长，代号银刀，奉命来转移瓦尔基里实验体小队。银刀语气冷如石，海拉拢了拢被机翼卷起的狂风吹起的长发，淡淡的说道：随便怎么样都好，车库里有越野车，直升机我征用了，别耽误我时间。1号带着9名实验体队员来到了银刀面前，昂首挺胸道：实验体1号参见长官。银刀一脸冷漠：跟我们走吧。是。1号兴奋的脸色涨红，前往了总部受训，在他眼里那是无上的荣耀。夜宵小队和实验体小队来到了车库，掀开伪装用的丛林绿防护尘布，露出了数辆大马力的防弹越野车。2支小队开着车顺着唯一的大门离开了，消失在了森林里。海拉坐上了直升机，起飞远离。他忽然是心神不宁，有一种不祥的直觉。奇怪，好像忽略了什么。海拉皱眉。今天是首领批准他前往探望妹妹的日子，海拉没有细想。在机械改装室里，装上了最后一条铰链，韩潇放下了扳手，抹了抹头上的汗水。面前是一条中空的外骨骼机械臂，看上去像是大号的银色合金臂铠，外部装甲由锰钢合金打造，这种合金强韧坚硬，适合锻造为武器防具。而为了减重和抗震，动力臂内部用轻盈金属作为骨架，所有的零件由改装式的车床打磨，萌芽的车间设备很先进，零件打磨的严丝合缝，这些金属材料都是现成的。虽然基地减少了它机械改装室的材料份额，但是想找出一些好的金属却也不难。打造时以左臂为参照物，左手可以严丝合缝地深入机械臂进行操控，勾动手指就能够激活铰链开关。动力是来自于藏在动力臂核心的小型引擎和气泵，由装甲重重地保护起来，可以提供很强的力量。图纸包含了一切制作的细节，再加上韩潇自身的经验，从打磨加工到最后的组装，过程是十分的顺利。以韩潇超越时代的眼光来看，这条轻装的动力臂的操作系统、动力系统都是比较落后的，用的材料也是很普通，但是就目前来说，这已经是他能打造的最好的武器了。在前期算是极好的装备，逃跑的成功率起码能提高 20%。 而且他发现亲自制造虽然比游戏独条难度大多了，但也因此有了自由发挥的空间，利远远大于弊。这个装备是这样的：轻装动力臂，左手，品质白，基本参数攻击力35到58，防御力13到17，动力能级38，耐久度270。装备要求：力量25，属性加成速度减3，长度51厘米，手肘加小臂加手掌，重量 17.4 磅，附加效果额外提升力量加10判定。装备等级由低到高，划分为灰色随处可见，白普通，绿良好，蓝优质，紫极佳，粉珍惜，橙传说。面板提示他完成第一次制作，获得了3000点经验。创造性技术工作的回报比组装强化更为丰厚。韩潇当前的力量是21点，
于是花了4点的自由属性点加到力量，达到了装备要求。您刚才听到的是由喜马拉雅 FM 出品的游戏异界小说《超神机械师》，作者齐佩甲，演播四木。听众朋友，本集的内容已经全部播送完毕，下集更精彩。